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猫哥，我们准备在这个港口买艘船。这艘船是呀，怎么感觉跟我那船一样啊？这艘船比较旧啊，1万，先给它买下再说。哎，延绳钓鱼船，要帮忙请查一下呀。这就教程是，这就教程咱得维护呀。油箱一满，这艘船是不是得稍微改一下呀？更改名字这是，都起一样的名字。哎，行，就这个，默认的，管他呢。哎呀，他整个黑字儿啊。然后，哎，啥情况？咋搞的呢？重命名，好嘞。改个颜色。呀，这个改个颜色，只有上面改颜色，下面不能改。你这不瞎整吗，兄弟？就这样吧，这边改一个吧。前往鱼市选择。不行啊，我得升级啊这。鱼架，船员，代雇，先雇一个便宜的呀，1万多，兄弟。没有容纳更多空间，我不是还有艘船吗，兄弟？这不行啊，这是完任务呢。前往鱼市，选择渔具。鱼市搁哪儿呢？前往鱼市，那渔具。钓钩，买500米的，买大一点的。我看需要买大的吧？他让我买多大？买一条250，然后选择。没说。哦，咱得买250。哎，怎么结算呢？买2个。啊，这样。选择。好，买2个没有啥用，离港口。这里一个锤子呢，我得升级一下，这不能升级的，这能行吗，兄弟？这艘船好像更旧了，这艘船。查看标记区，然后在第3人称下追踪上方标记。等一下啊，查看标记区啊，这儿。抵达过去，快速。咱们有经验了吗？咱。由于某些原因不能快速了，兄弟，这不瞎搞吗？这不。哎呀，兄弟，这是欺负我了吗？这是啥情况？这是？哎呀，这你给我纯瞎搞呢？我怎么按喇叭？哎呀，我啥时候搞一艘这个船，兄弟，那就牛了。啥时候能搞一艘呢？我一看这个船，这可老大了，这艘船。
咋搞呢？这探照灯咋退出呢？这咋的？啊，退出了，按勾退出了，然后再快速。哦，因为前面有船，兄弟，挡我了。好家伙，我到了，兄弟，哎，没有到准确位置。这回我只知道怎么快速了，有兄弟们教我了。但是我这艘船。这不该说不说，这艘船有点太小了，这艘船，这航速这能行吗，兄弟？我先把任务做了，我是不是可以升级一下我这艘船了？到时候升级一下可能会好点。前方有船，刚才是前方有船遮挡的话，就挡住的话就不能快速了。现在半夜了，兄弟，你看你搞的，我这边瞎啊，还不该收呢，不敢老跳过呢。阅读全部，教程，延绳钩。你抵达是时候布置第一条野。咋布置啊，兄弟？上位准备，转为第一人称枪，转为第一人称，前往甲板。哎呀，拿起鱼线筒，兄弟。啥是鱼线筒啊，兄弟？啊，这儿呢。将鱼线筒放置在鱼线布。线布置搁哪儿呢？该说不说，我不知道啊。鱼线设置器旁边。放回，啊，放这儿呢。然后与鱼线互动。哎呀，好家伙！等待鱼线沉降，这是晚上了呀，兄弟。你已经布置第三，现在需要等待4个小时才能收回。虽然跳过20小时。等4个小时，你让我跳20小时？延绳停留在海中的黄金时间是20小时，你可以在地图上观察颜色来确定。起线最佳时机是轮廓变成蓝色，蓝色，兄弟。看到右选，现在已经蓝色了呀！我这个，哎呀！我这都该收了呀，兄弟，你怎么这样能驾驶？我还是坐这驾驶吧。